居然是狗头人，坏了，我以为铁男呢，他妈铁男辅助啊，真能搞事儿。为啥就给1块钱？能给你换了，兄弟，蓝天啥时候来的呢？没看见呢。也没啥意义啊，狗头人还叫人，我操，直接打不了小兵。我抠，哎呀，属于是卧龙凤雏了，抠歪了。应该感到高兴。还行，结局是好。玩的吸血鬼，我都说了，我是让我改一下子，也没有人告诉我。
别动，动口低周游，给盾，也怕他突围不了你。这墙好换，动口低周游，那一技能都能创墙了。真就没有人儿呗，真就没人儿，我就继续追了。敢出门，我是没想到的。这把这么顺，我们家还军事角色。哇，兄弟，他们要杀你，其实你不用杀。女警不是被塔砸了吗？她咋没死呢？塔被点掉了是吗？来个蓝帽，打蓝很快的，靠！咱也不知道在这打的峡谷先锋干什么玩意儿了。真理是一面映出丑陋的镜子。好大呀，没了。冲啊兄弟们，别怕别怕，堕落天使在后边呢，别怕，抠一个死一个，摸奖慢慢摸，重抠。哎呦，前面有个小兵给他打，六秒一个扣，吸力还是太长了，得对来靠大重扣拉克斯低勾油平 A 平 A。中口低勾油，我给盾耗点盐，狗头人，中口低勾油给我杀狗头人，中口低勾油平 A 烫死了。
好吧，中坑低沟油，好大呀梅鲁斯。我想回趟家。二一出来，哟，没卡到，回家。小龙，快点快点，小龙，我们没有小龙的，我们一条小龙都没有。哎，回家了。嗯，25层美甲血魂剑，先来个美甲血魂卷吧，再来个这个。补个这个，我们都有各自的束缚。起地快点，109，4秒一个扣。把眼儿先给他们排了。呀，小兵挡我！哟，舅舅，重扣！哟，这扣没中，一勾有，重扣。给盾套大，中坑，低沟油，舅舅，他俩都不管建模，我操！你的美甲血魂卷呢？不要了。我见过这子满口的书，也见过神灵作证。我还能见到约德尔人打的。Hello。低沟油，烫死我！还一波了，兄弟们！扛不住了，没提升了。我建模，建模，我套个盾，建模，快回来，建模，你是打不过他们的。拉克斯怎么回事？你打一个。漂亮，中路，推过去。勾他，低勾有重勾，狗头以为自己很幼，其实是个弟弟。低勾有给盾，出来一个扣一个，现在就重扣低勾油给盾，蹬回来，重扣低勾油给盾，重扣